下一秒，一架战斗机缓缓驶出。此时刚刚做完展示的毛熊代表脸色顿时难看起来。鹰将这个战斗机看起来要比我们的战斗机强很多啊！你们看它的机翼和机身，全部都运用了空气动力学，造型真的是太优美了。尤其是战斗机后方的那几个喷嘴，天啊，怎么会这么强大？感觉飞行动力绝对不会低。作为蓝星的军事强国之一，他知道毛熊和鹰将的科技水平有差距，但没想到差距会这么大。本来以为我们可以和鹰将对拼一下，但现在看来，无论从哪个方面看，我们都差了鹰将不止一筹啊！不光是毛熊，其他各国代表也同样是震惊不已。这下华国必败无疑，想和鹰将对拼，华国简直就是自取其辱。哈哈，的确不错，这个大玩具是我见过最好的了。这就是鹰将的军事装备吗？的确不错，但这种大玩具不应该去玩具赛场比拼吗？为什么要来军事竞赛？他该不会以为凭借这个大玩具就能拿下第一吧？你们的这个玩具在我们华国很有市场，我觉得军事竞赛结束之后，我们可以谈一下合作。我们国内估计有很多玩具厂商愿意和你们合作。听到这里，鹰将总统哪里还不懂对方的意思？鹰将最为骄傲的5代半战斗机，竟然被对方说成是玩具。还没等他开口反击，一道巨大的咆哮声响起，只见一架造型优美的战斗机出现在眼前。该死，华国怎么可能会有6代机？他不敢相信自己看到的，可看着缓缓驶来的6代机，哪怕不敢相信也得相信。怎么样，我们的新战斗机如何呢？听说你们鹰将在航天领域极为强大，那为什么只做出了5代半战斗机，而不是6代机？是不想吗？你们华国就喜欢搞一些虚张声势的东西，别以为我不清楚这里面的猫腻，只不过是修改了一下造型，就可以说是6代机了。且不说你们华国根本没有制作出6代机的实力，光是这个外表就漏洞百出，完全不符合空气动力学。为了外观好看一点，就如此设计，你以为这是科技航展吗？我们这次竞赛比的是战斗机的性能，喜欢搞这些花里胡哨的东西，我建议你们还是去参加一些小航展吧，不要在这里自取其辱了。这架战斗机的外观的确很优美，像是从影视剧中搬出来的，但鹰将总统说的也没错，这架战斗机完全不符合空气动力学。战斗机在飞行的时候，空气动力学可是很大的影响因素，如果是真的6代机的话，怎么可能忽视这一点？希望不是这样吧，不然华国这次绝对是要出丑了。果然，其他国家负责人的想法和我一样，华国派出这架战斗机就是虚张声势。既然宋司令对你们华国的战斗机这么有自信，那我们不如比拼一下，就比拼速度如何？此话一出，宋国明和万志毅哈哈的大笑起来。这不是往枪口上撞吗？既然鹰将的人都这么说了，那我们也不好不答应。准备一下吧，我们这次赢定了。记住，在开始的时候就将战斗机的速度拉到极限，不仅要赢下这场比赛，而且要赢得漂亮，让全世界都知道华国和我们鹰将之间的差距。随着双方准备结束，只听一声令下，鹰将的5代半战斗机瞬间功率全开，瞬间冲出跑道，而华国的6代机在鹰将的战斗机冲出去之后，竟然一点动作都没有。而看到这一幕的鹰将总统哈哈的大笑起来。宋司令，你们的战斗机是不是出现故障了？战斗机结构复杂，可不是随随便便就能改造的，要不要我们这边的工程师帮你们检修一下？放心，免费的。自行研发的第6代核裂变战机首次在国际赛事登场亮相，此刻的7年一次的全球巅峰军工武器竞赛大会正式拉开序幕。警告警告，战斗机正在准备起飞，请周围人员尽快远离，战斗机正在预热，请驾驶员做好起飞前的最后准备。下一秒，6代机忽然以一种极为不可思议的速度垂直朝着天上飞去。我的上帝呀，他们华国的战斗机怎么会垂直起飞呀？这哪里是战斗机，说是小型火箭都不为过了，垂直起飞就产生了音爆，这要是水平飞行，那还得了？此刻鹰将总统忽然慌了起来，连忙拿起对讲机接通了自家飞行员。快，华国已经有行动了，把速度拉到最高，全速前进，务必拿下这次比赛的胜利。如果输了，等回来之后我一定申请要治你的罪。而接收到指令的飞行员二话不说，直接将操纵杆推到了头。见到这一幕的鹰将总统悬着的心才稍微放下了一些。还好，只要我们的战斗机率先飞到1000公里以外，就是我们赢了。照这个速度，我想应该用不了多久。华国的战斗机虽然有垂直起降，但从距离来判断，他们的战斗机位置还在原地。而与此同时，当华国的第6代战斗机悬停之后，陈一鸣透过战斗机自身的感应设置，已经锁定了上百公里外的5代半战斗机。只要我一声令下，就会有导弹出击将其击落。不过这只是军事竞赛，而不是战场。既然是比拼速度，那就用速度打败你们吧。下一秒，原本还悬停在高空的6代机忽然喷出炽烈的火，并以一种极快的速度冲了出去。3马赫，怎么可能？华国的战斗机加速怎么这么快？感觉好像连加速时间都没有，一瞬间就追平了鹰将的5代半战斗机。太夸张了！
如果可以的话，我真想立刻向华国订购一台6代机，拆开看看里面的引擎究竟是怎么做的。怎么可能？华国的战斗机怎么可能会如此强大？给我开启极速模式，必须要赢下这场比赛！收到命令的5代半直接将速度拉到了 3.5 马赫，而华国的6代机速度已经提升到了10马赫。不可能，绝对不可能，绝对是数据作假！战斗机的飞行速度怎么可能这么快？他完全不敢相信，一架战斗机的飞行速度能够达到这种水平，简直就是横置火箭了。长官，不好了，华国的6代机好像从我面前飞过去了。什么叫好像？给我一个准确的答案。应该就是6代机没错了，但它速度太快了，我根本看不清。听到这里，鹰将总统瞬间沉默了，快到难以看清的速度，那说明华国战斗机10马赫的速度是没有造假。此刻6代机的速度还在不断飙升，当前速度是15马赫、19马赫、25马赫、30马赫。6代机瞬间就到了千里之外。哈哈，可以宣布结束比赛了。华国的战斗机率先飞出千里之外，速度竞赛，华国胜利。这也太快了，我都没有反应过来。我一直在计算时间，好像才用了不到2分钟。你们不是跟我说华国绝对造不出真正的6代机吗？不是说他们的6代机只是5代机改造来强行充面子的吗？谁能给我解释解释，一个充面子的产物为什么能在2分钟之内飞完1000公里？从这架战斗机来看，华国的科技至少领先我们好几百年。不过比赛还没结束，接下来就是隐身性能测试，这一次我们必能扳回局面。接下来是第2场比试，隐身性能测试，请三方开启雷达。下一刻，3个硕大的雷达同时对着天空开始探测。下面有请鹰将的 F22C 猛禽开始测试。然而雷达操作台上的确看不到了鹰将战斗机的影子。不愧是鹰将，这架战斗机竟然真的逃过了雷达的探测。想要达到隐身效果，隐身涂层、机身设计缺一不可。看来鹰将在这方面下了很大的努力啊！能够逃过雷达监测，那岂不是说明如果战斗开始，鹰将的战斗机可以随便出入我们毛熊的领空了？现在我宣布，鹰将的战斗机躲避了雷达跟踪，成绩合格。接下来由华国的6代机上场。只见6代机轰然升空，并且开始高速飞行。你们说华国这架战斗机能逃过我们雷达的监测吗？不可能，我们的雷达是世界上最先进的雷达，功率超出其他各国雷达1倍不止。无论是什么战斗机都无法躲过我们的雷达锁定。检测开始。只见华国的战斗机瞬间从雷达上消失了。什么情况？你们忘记开启雷达了吗？没啊，现在开的是最大功率。工作人员不断调整参数，可无论他怎么调整，都始终没有探测到6代机的踪迹。测试时间结束，华国6代机隐身性能测试再次获得胜利。等等，华国的战斗机的确厉害，隐身性能是我见过最强的，但比赛还没有结束。你什么意思？输不起吗？普通雷达没有办法检测到华国的战斗机，但我们有更先进的雷达。给我开启超深空矩阵空间雷达。超深空矩阵空间雷达和传统雷达运转方式不同，这种雷达性能强大，但需要太空卫星雷达配合才行。总统，这样做我们的卫星也会遭到反射的。为了鹰将的颜面，消耗点卫星寿命算什么？一定要把华国的战斗机监测出来。随着雷达的开启，原本干干净净的屏幕上便多出了一架战斗机。还真检测出来了，没想到鹰将竟然有如此强大的雷达。本来以为华国赢了，没想到鹰将竟然还藏了这么个大杀器。万司令，你看看屏幕上面的战斗机，是你们华国的6代机吗？至于是谁赢了，就不用我多说了吧。被嘚瑟得太早，你听说过光学隐身吗？不可能，你们怎么可能会有光学隐身的技术？一鸣，开启光学隐身模式。下一秒，原本还在高速飞行的战斗机开始一点点变淡，直至消失不见，而雷达也失去了目标。这怎么可能？我怀疑这份数据有造假的成分，请裁判组严查。而裁判组在鹰将总统的质问下也懵逼了。万司令，如果你不能对你们6代机的表现做出回应的话，我可就要让组织会取消你们华国的参赛资格了。现在你能告诉我，你们华国的战斗机是如何在长时间保持30马赫高速飞行的状态下，还能保持动力充足的吗？土包子，因为我们的战斗机用的是核动力，动力用不完岂不是很正常？我靠，怪不得鹰将输得这么惨，输得不冤啊！漂亮国为了赢得军事竞赛，直接亮出了他们最先进的 MES 坦克。此时漂亮国总统忍不住介绍起来，这是我们漂亮国在 M1 的基础上全方位改进过后的产品 MES。此话一出，全场哗然。万司令，这一场坦克比赛让我来吧。好。这时记者走了过来，你们对这次的坦克比赛有信心吗？漂亮国这个坦克的含金量看起来真的很高啊。在很久之前，漂亮国的 M1 就曾数次统治战场，现在全方位进化的 MES 岂不是无敌了？不料万司令看了一眼坦克后，立马嫌弃的摇摇头。在我们的坦克面前，它跟一堆废铜烂铁差不多。小陈同志，去吧，把我们的坦克开出来。
大夏的坦克我们之前研究过，不值得一提。这局比赛我们可以轻松碾压。话音刚落，一阵震耳欲聋的引擎声响起，只见一辆堪比钢铁堡垒的巨手，直径是其他坦克4、5倍的电子坦克登场。所有人这一刻全都目瞪口呆了，漂亮国的总统更是看傻眼了。这真是坦克吗？这明明是一栋堡垒啊！大夏的坦克很快来到漂亮国坦克跟前，两个一比，漂亮国的坦克就像是婴儿车。看到这一幕，总统的脸色顿时难看起来。亲爱的总统，这可怎么办啊？这把我们可能还要输啊！你有没有觉得这辆坦克很眼熟？我想起来了，这是大夏以前的59式坦克。随后总统立马放声嘲笑起来。万司令，这就是你们拿出来的坦克吗？实在是有些哗众取宠了。只不过是一辆放大版的59式坦克，你们竟然想靠着这辆坦克来打败我们的An-1LS，简直就是异想天开。总统先生，那这么说我们岂不是赢定了？当然，他们也就外表唬人，中看不中用，因为体积太大了，对速度影响很大。陈凡，你这啥呀？那么多箱子，这不很多兄弟都在我左下角领到手机了，厂商让我帮他们发货，你帮我对着领取名单发给大家。这么多人都领到了呀？是啊，最近左下角福利升级，原先的苹果15 Pro Max 和华为 Mate 60 Pro 升级为玩家的，下载保底福利，只要随便玩玩就能领到的。这么多，我拿一台没事吧？想要自己领取，左下角在我这放了内部链接，点链接下载就行，上线就能看到手机的领取界面，第2天就能收到。还真有，领取是吧？点就行，从我专属链接下载进去的，还有隐藏福利华为 Mate X5，不过只有1000台，先到先得。好嘞，我也左下角下个。坦克200公里速度竞赛正式开始。实话告诉你吧，我们这辆坦克上面加装了最新一代的强力引擎，不仅提速变快了，极限速度更是能够达到110公里每小时。你们那笨重坦克，我劝还是抓紧认输吧，别再丢人现眼了。110公里这么慢，你们的坦克是蜗牛吗？死鸭子嘴硬，谁是蜗牛？一会儿就知道了。比赛开始后，2道引擎咆哮声响起，场地上顿时尘土飞扬。就见2台坦克在同一时间冲了出去，但让众人没想到的是，同时启动的2辆坦克，仅是一瞬间，大夏的坦克就把漂亮国的坦克甩得看不见影子。看着这座高速移动的钢铁堡垒，在场众人全都愣住了。怎么回事？那么大的体积，他是怎么跑那么快的？根据我们刚刚检测出来的数据，我们的坦克每公里时速是40。那大夏呢？他们现在是120公里了。多少？120公里？这才刚起步啊，就120公里了，已经超过了我们的最快速度了。数据又变了，我们现在已经提速到60公里了。那大夏呢？估计有140公里了吧，已经比很多轿车都快了。不，他们已经200公里了。什么？已经赶上跑车了？这还是坦克吗？不，速度还在加快，300了，350了，400。只见大夏的坦克此刻化成一道彩虹，像是在低空飞行一般。总统此刻完全瘫软在地，额头全是冷汗。太可怕了，每小时400公里，这还是坦克吗？总统先生，咱们也不用担心，弯道快才是真的快，前面就是恐怖的5连弯，全是坚硬的巨石做路障。大夏坦克那么大的体积和那么快的速度，肯定要出事，那时候就是我们赶超的好时机。好，我们坦克的灵活性我还是很放心的，那几个大弯轻松过。陈凡，左下角也太快了吧，这就给我发货了。那是，我左下角可是极速链接。小陈同志，前面就是5连弯了，赶紧减速吧。减速？我为什么要减速？减速了那不是耽误时间吗？可如果你不减速，那很有可能侧翻啊，太危险了。那我要是漂移呢？什么漂移？这可是坦克啊！话音刚落，只见陈凡猛打方向盘，随后一个漂亮的漂移，过了第一个大弯。漂亮国的总统再次看傻了眼。我这是上秋名山了吗？他那么大的坦克竟然可以漂移！话音刚落，山上突然滚下来一块巨石，挡在第2个弯前。天助我也！这么大块的石头，只能等搬走才能继续前行，这是我们反超的好机会呀！总统先生，你快看，大夏坦克压根没想停啊！他这是疯了吗？这么快的速度，就算是坦克也得撞得报废呀！话音刚落，陈凡开着坦克直抵巨石直接4分5裂，而坦克丝毫无损。陈凡则是再次用帅气的漂移，过了第2个弯，这一操作再次震惊在场所有人，总统也已经哑口无言了。总统先生，我进行了数据分析，刚刚那坦克起码受到了50磅的力。可恶，我们的坦克也才能勉强受到10磅的力，一块石头而已，有什么大惊小怪的？随后陈凡到达了终点，而漂亮国连一半的路程都没跑完。陈凡打个哈欠，真慢啊，跟乌龟一样，我先睡会吧。随着漂亮国坦克到达，裁判开始宣布第2场测试。第2场火力测试，请双方准备。呵呵，我知道了，大夏方把所有的重心都放在了速度和体型上，那他们的火力打击肯定不行，这是我们反超的好机会。我们的坦克不仅采用了当前精度最高的瞄准模组，
就连驾驶坦克的也是我们国家的金牌驾驶员，装备的还是穿透能力770的最新穿甲弹，效果肯定不错。我们拿什么输？就是想输，上帝都不答应。请选手前往100公里外的靶场。漂亮国听后第一时间冲了出去。也还好，也就花2-3分钟的时间。陈凡，你不要吹牛，400公里时速，怎么说也要15分钟。呵呵，你待会就知道了。只见陈凡的坦克快速行驶了一段距离，然后直接停了下来。大夏的坦克还没有到达靶场，怎么就停下来了？还有80公里呢。难道是因为刚才的高速行进导致坦克出现故障了？总统听完一喜，那我们岂不是要赢了？他说着连忙拿起对讲机，全速前进。大夏的坦克出现故障了，这一场我们必胜。万司令你好，请问您方的坦克为什么突然停下动作，不再前进了？是出现故障了吗？还是你有什么其他的打算？此话一出，周围人顿时好奇地看了过来。当然没有故障，也没有什么打算。之所以停下，是因为我们的坦克已经抵达开火区域了。听到这句话，刚才还好奇心满满的记者瞬间懵逼了，愣神许久，旋即反复确认道：“可是您方的坦克距离靶场还有80公里的距离，您确定已经抵达开火区域了？”“是的。”随后看向一旁同样懵逼的裁判，举手示意：“我方坦克已经抵达开火区域，随时可以开火测试。”80公里的距离，抵达开火区域，开什么玩笑？1小时后，漂亮国坦克来到10公里外的靶场，超远距离10公里。裁判，我方准备就绪。只见已经停在射击范围内的 M1S 坦克的炮口忽然喷射出一团巨大的一枚炮弹喷射而出，穿越10公里的距离，精准射。听着众人的惊呼声，总统不禁一脸得意：“不错不错，这次赢定了！大夏，你们怎么还停留在原地？是看到我们这么厉害，想弃权了吗？”“呵呵，之所以停在这里，是因为80公里刚好在我们坦克的射击范围内，你们那10公里的距离，狗看了都摇头。”此话直接把总统气得一脸通红。你说什么？话音刚落，大夏坦克硕大炮管开始缓缓转动，对准远处的靶场，然后就见恐怖的光束从大夏坦克其负无比的坦克中喷射而出。驾驶着自行研发的机甲亚，不仅一炮打出了核武器的效果，更是让漂亮国的总统当场吓尿。什么情况？地震了吗？总统先生，是大夏坦克的炮弹，他们射中靶子了没有？上将擦了擦头上的冷汗，要不你还是亲自看看吧。只见靶场内一块靶子都没有了，取而代之的是一块巨大的深坑。这是什么情况？被外星人入侵了吗？这是大夏炮弹炸出来的深坑。听完后，顿时不可思议地瞪大眼睛。这怎么可能？这个火力真的是坦克炮弹打出来的效果吗？此刻他的内心被恐惧包裹，因为这些东西最终可是要送到战场上了。就这一发炮弹的威力，直接就能秒杀全场。你说我们该怎么办？总统先生，我觉得你不用害怕，我怀疑对方这一炮的威力之中，很有可能掺杂了核武器。你说什么？核武器？您看那个蘑菇云，不正是核武器爆炸之后的标志性效果吗？最主要的是，一枚可以从坦克上面发射出来的炮弹，能够在一瞬间清扫全场。除了核武器之外，我已经想象不到其他可能性了。总统听后眼前一亮，你说的对，呵呵，我刚刚还真以为大夏的军事实力上升了，原来是进行违规操作了。随即他立马朝裁判喊道：“裁判，我方现在有理由怀疑对方在火力测试中采用了核武器，这种行为已经违反了核武条约，我要求比赛结果作废。”说完，他又看向其他国家的代表：“众位，我相信大家都有将核武装在炮弹上的能力，但我们为什么没有这么做？因为我们遵守核武条约。可现在有人钻了这个空子，想要凭借核武来夺得这次的冠军。我希望大家能联合起来，一起制裁承接这种违反规则的家伙。”其他国家听后纷纷看向大夏，目光满是鄙夷。大夏是输不起吗？竟然还作弊，真不要脸！大夏国，你们必须接受我们的制裁，只要你们把坦克和飞机的技术交给我们，我们也许会既往不咎。哼，还制裁我们？有种你试试！还以为这是100年前呢，你真是分不清大小王，还想要制裁我们？那是因为你们作弊。我们有没有作弊？让裁判来验验不就好了？需要你在这乱叫吗？如果我们动用了核武器的话，现场肯定会有辐射。如果你不相信的话，可以派人去爆炸现场进行辐射测试。好，你们真是死鸭子嘴硬！等检测出来了，我需要你们向全世界道歉。要是测不出来，你需要在全世界面前向我们道歉。我怎么可能有错？话音刚落，科研检测员就跑过来报告：经检测，现在的靶场核辐射含量为0。听完汇报，总统当场愣在了原地。这怎么可能？是机器出故障了吧？不是，确实没有任何辐射。此时总统如遭雷击，瘫倒在地。怎么可能一点辐射都没有？那么大的威力，如果不是动用了核武器，怎么可能？我宣布本场比赛大夏获胜。可恶，我们漂亮国就这样被碾压了吗？总统先生，不要着急，最后一场比赛才是我们的强项啊！对，
最后一场比军工制造业，我们可是工业大国啊！接下来就是最后一项比拼——军工数量竞赛。这次竞赛，在同一类型当中拥有更多军事装备的国家将会获得胜利。万司令，就算是你们前2局赢了又怎么样？我们可以从数量上碾压你们啊！毕竟你们那么厉害的飞机坦克，制作起来难度一定很大，一定无法量产吧？亏你还是总统，真是目光短浅。现在有请参赛双方展示各自的军事武器。总统立马拿出对讲，所有人员即刻出动。下一秒，一阵震耳欲聋的引擎咆哮声轰然响起，紧接着更是有无数坦克并排冲了出来。这就是漂亮国的实力，太恐怖了。据我所知，漂亮国从发明出全新军事武器到竞赛开始，也就只有5-6个月的准备时间。大夏这次是够呛了，哈哈！为了最后的数量竞赛，我们一共准备了200辆坦克以及60架飞机，并且这些军事装备的完成度丝毫不弱于之前展示所用的坦克和飞机。说完，他得意洋洋地看向陈凡。哼，战场上拼的是数量，你就1-2架飞机坦克拿什么跟我斗？陈凡却不屑地摇了摇头。就这么点数量也好意思拿出来显摆？我家狗都比你拉得多。万司令，就让他们见识一下什么叫真正的钢铁洪流。万司令掏出对讲机，所有人按原计划行事。紧接着，一辆巨大无比、宛若移动堡垒的坦克从里面缓缓驶了出来。呵呵，就1辆而已，你们输定了。话音刚落，第2辆、第3辆陆陆续续的从里面驶出，然后10辆坦克排成一排，齐头并进，很快形成了一个100辆坦克的方阵，宛如一片巨大的钢铁山脉，庞大的压迫感让众人甚至都有些喘不过气来。怎么可能会有那么多？这要是投放在战场上，我们拿什么打？别怕，总统先生，也就100辆，没有我们的多。然而话音刚落，又是一个100辆坦克方队驶了出来，前后2个方队，足足200辆坦克开始在赛场上驰骋。这一幕把总统看得头皮发麻。总统，我这200辆坦克怎么样？害怕吗？切，也才200辆，有什么好得意的？听你这语气，我还以为是500辆呢。谁输谁赢还不知道呢。谁跟你们说我就200辆了？这才刚刚开始。你说什么？接下来就让你们知道什么才是真正的制造业大国。话音刚落，又是一个坦克方阵驶了出来。我尼玛，300辆了！紧跟着又是一个方阵从仓库中驶出。这时的总统看傻了眼，400辆了。问题不大，我们也可以造那么多。他话音刚落，第500辆坦克从里面出来，然后是600辆、700辆。总统此刻完全麻木了。700辆，这下我们输定了。结果第800辆也出来了，紧接着900辆。数之不尽的电磁坦克如蝗虫掠境一般在竞赛场上奔走。总统，我发现一个问题，他们没有飞机啊！总统听眼神顿时亮了起来。对呀，没有飞机，光有坦克有什么用？到时候迎来的是我们的高空轰炸。坦克阵列展示结束，6代机群准备起飞。什么？难道说他们还实现了战斗机量产？这不可能的！要知道，一架战机可比黄金还贵啊！大夏没那么大的实力吧？可话音刚落，他再次傻眼了。只见一道银色、充满科技色彩的6代战机缓缓升空，然后是第2架、第3架，犹如蝗虫一般，数不清的战斗机喷涌而出，直到200架战斗同时升空，并且像是乌云一样悬停在了赛场上。得到我这架自行研发的第6代战机，卑鄙无耻的漂亮国竟然想要用武力要挟我！万司令，你们的6代机和坦克太厉害了，我愿意出200万买走你们的技术。听到这话的万司令被气得脸色涨红，200万就想买技术，简直欺人太甚！就算是200亿，你也休想从我这买走任何东西，是吗？这可由不得你！只见他打了个响指，天空那架5代半战机就对准万司令。你敢威胁我，威胁我们大夏？我告诉你，我大夏可是有那么多飞机和坦克载着呢，你要是敢乱来，我怕你承受不住我大夏的雷霆之怒。气氛顿时剑拔弩张起来。我就开个玩笑，别紧张。对了，咱们打个赌如何？打赌？什么赌？如果你能用坦克把我这架战机击落的话，我们漂亮国就免费提供给你们一份光刻机技术。好，我们答应你了。陈凡，他不会那么好心的，可能有诈啊。怕什么？兵来将挡，水来土掩。听到他们同意后，总统立马露出狡猾的笑容。好，赌约开始。就在坦克即将开火时，战机一个加速，迅速驶向高空。不一会儿，战机就来到了1万米高空。你真卑鄙，这还怎么用坦克打？哈哈，兵不厌诈，我也没说战机不可以飞啊，有本事你坦克也飞上去呗。好，总统的笑容立马戛然而止。好什么？启动机甲模式。机甲。他话音刚落，巨大的坦克中不断传出嗡鸣声，各个部位的零件开始急速运转，坦克瞬间以一个10几米高的金属巨人形象出现在众人面前，这直接把总统看懵逼了。这是变形金刚吗？老大，你这啥呀？那么多箱子。这不很多兄弟都在我左下角领到手机了，厂商让我帮他们发货，你帮我对这领取名单发给大家。这么多人都领到了呀？
是啊，最近左下角福利升级，原先的苹果15 Pro Max 和华为 Mate 60 Pro 升级为玩家的下载保底福利，只要随便玩玩就能领到的。这么多，我拿一台没事吧？想要自己领去，左下角在我这放了内部链接，点链接下载就行，上线就能看到手机的领取界面，第2天就能收到。还真有，点领取是吧？点就行，从我专属链接下载进去的。还有隐藏福利华为 Mate X5，不过只有1000台，先到先得。好嘞，我也左下角下个。总统，我们这机甲怎么样？要不要点评一下？此刻的总统内心刮起一阵惊涛骇浪，他无法想象科幻电影竟然会进入现实里来，但他还是死鸭子嘴硬道：一般般，华而不实的机甲发了，真要执行任务，还是得坦克才行。话音刚落，一股巨大引擎声响起，总统内心顿时咯噔一下。这机甲是要干嘛？呵呵，还不是按照你说的，飞上去。总统脸色巨变。啊，等等！只见机甲一个冲天而起，飞往高空，而漂亮国的飞行员此时还悠哉的在1万米高空中转悠。报告，未发生什么异常，申请降落。不料下一秒传来总统震耳欲聋的声音：蠢货，快跑啊！你被盯上了！怎么，对方不讲信用，也启动了战机吗？不，对方派出了坦克。哦，那不足畏惧。不，那是变形金刚，坦克变的。你快跑！总统先生，你在开什么玩笑？这世界上哪来的变形金刚啊？可他话音刚落，就见一个巨大的变形金刚出现在他面前，这把飞行员吓得差点眼珠子都瞪出来。这真的有变形金刚啊？大夏的科技什么时候这么先进了？快把速度开到最大，脱离他！飞行员立马将引擎开到最大。报告，我已经开到4马赫了，他应该追不上我了。可下一秒，一道流光从他面前闪，机甲正停在他前方。该死的，他怎么能这么快？随即他连忙调转方向开始逃窜，但下一秒，机甲再次出现在他面前。蠢货，赶紧朝高空飞啊！我不信他能跟着你飞到2万米高空。报告，我已经在2万米高空了。天哪！总统立马哑口无言，随即对讲机里传来了飞行员惊恐的大叫声：不好，我被大夏的机甲抓住了！只见漂亮国的战斗机就像一只小鸡，被机甲抓在手里。左下角也太快了吧，这就给我发货了？那是，我左下角可是极速链接。总统，你们输了，按照约定，你们应该把光刻机技术交给我。谁说我们输了？你这不是没机会吗？只是抓住了。什么？你想耍赖？总统却立马大叫起来：兵不厌诈，快，开火，给我干掉他！万司令闻言脸色巨变，这不是赌约吗？你们为什么要开火？快都开！然而总统立马露出残忍的笑容：抱歉了，我们也是为了自保，只能让你们的飞行员跟着机甲一起陪葬吧。下一秒，战机一发炮弹打在了机甲上，但出乎所有人预料的是，机甲纹丝未动。你们是不是忘了，我这机甲可是坦克，你们这点攻击力等于是在给我挠痒痒。总统气得直接咆哮：继续给我开火，摧毁他！不，你们没有机会了。下一秒，机甲肩膀上的炮管猛然喷射出一阵火，战机立马化成灰烬。总统看着直播画面，只觉得天塌了。要知道，损失一架战机还有一位飞行员的价值是无法估量的。你们竟然敢开火，我要上国际军事法庭告你们！我们也是为了自保啊，很合理。漂亮国总统被气得一口气没喘不上来，紧跟着眼前一黑，整个人栽倒下去。医生，快点过来，有人晕倒了！万司令看到这一幕，忍不住大笑起来。你们总统心脏承受能力不行啊，下届还是换其他人来做吧。过了许久，总统才被救醒。总统先生，我觉得咱们下一场的冷兵器对决可以继续比。为什么？因为我们的科学家研究出了一种新型合金，这种合金的强度和韧度都很强，由这种合金打造出来的军刀绝对可以碾压大夏。好，就这么干。很快，漂亮国选手来到了总统面前。总统先生，这是我们漂亮国的顶级杀手，实力非常恐怖。此刻总统眼里传来一抹狠辣。这一次必须赢，必要的时候可以下毒手，我们丢的脸已经够多了。总统放心，这次我绝对可以把之前的屈辱全部发泄在大夏的选手身上。很好，这次就拜托你了。等你赢下这场比赛，我给你记大功。这场比赛一定要赢得漂亮。放心吧，万司令，我什么时候给你丢过脸？随后双方开始上场。接下来，你们2人将代表各自的国家出战，进行一场无限制格斗。只有一方主动认输或者失去作战能力的时候，比赛才算结束。如果没有，比赛将一直持续下去。明白。漂亮国选手拔出军刀，一把闪着寒光的精致刀身，顿时引发一众观众的赞叹。我试验过，我这柄军刀和其他军刀对砍，会将其砍出豁口，多来几次甚至能把刀砍废。这场比赛，你还是直接认输吧。这可不一定。说完，安也拔出大刀，刀身平平无奇，没有任何亮点。漂亮国选手观察了一下后，立马嘲笑起来。我们的军刀在材料方面已经远超了现代科技的所有金属，而大夏却是普通军刀。这一局你死定了，我会亲手嘎了你。
接着漂亮国的选手暴喝一声，手中的军刀猛地横扫过去，直直朝着李安手中的军刀砍去。他想要先废了李安的兵器，然后再华丽的赢下这一场比赛。可当两柄军刀碰撞在一起的时候，只听嗤的一声，鹰将选手手中的长刀像是落在热刀上的黄油一样，居然直接断成2截。总统看后更是气血上涌。什么情况？这刚一开始就结束了？你不是说这把军刀是最新合金打造而成的吗？说好的强度和韧度都远超许多技术吗？这怎么跟纸糊的一样？此刻上将也懵逼了，我不知道啊。随后看向后面的科研团队，咆哮道：“你们是怎么办事的？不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这件事没完。”长官，大夏的军刀有问题，可能他的外表只是用来迷惑我们的，其实他的刀比我们的强很多。听到这个结果，总统觉得自己脸都丢尽了，但下一幕更丢脸的事情发生了。只见漂亮国的选手正在疯狂逃窜，头都不回。这场格斗比赛瞬间变成了马拉松比赛。大哥，别追了，我认输了，不要嘎我。国际竞赛结束后，我接着搞起了可控核聚变。小陈同志，我听说咱们的可控核聚变计算机模拟成功了，是真的吗？是的。那现在能造了吗？要多久才能造出来？孙老闻言苦笑了一声：“万司令，你别怪我打消你的心理预期，这计算机模拟成功和实际建造完成是2个概念。”孙老说的没错，计算机模拟的肯定比实际建造的要快，所以根据我的预估，想要把这座龙星1号可控核聚变装置建造完成的话，最快也需要2年的时间。万志毅惊叫一声，兴奋不已。好，2年的时间就能搞出这种国之重器，已经是神速了。然而此时的陈凡却懵逼了，一座可控核聚变装置而已，造这玩意要2年吗？我觉得20天就足够建造出来了，好吗？孙老闻言，整个人顿时蹭的后退了好几步。你说竟然只要20天就能完成？是啊，20天够的。这个任务没有想象中困难，而且在之前我已经做好了计划表，实际建造起来的话，只要按照计划表施工就可以了。孙老急忙地咽了咽口水。20天，这可是可控核聚变装置啊！20天真能制造出来吗？要是人手足够的话，20天是我的最多预算，如果加班加点可能会更快。这也太快了耶！根据我们核能 EAS 研究院以前所积累的几10年下来的经验来看，这套完美的可控核聚变装置，即便是以最快的建造速度，都得需要最少2年的时间啊！孙老啊，你也说了，那也是你们的经验而已。那可都是时间累积下来的经验和知识啊！难道说我以前所学的知识都白学了？咱们所掌握的那些知识，在别的地方或许还能坚挺，但是咱们在小陈同志面前的话，那么我们之前所掌握的那种知识确实是白学，并且在咱小陈同志面前，我们以前所认定的那些物理常识那套对他完全没有。第2天，可控核聚变项目正式开始建造，可控核聚变建造所需要的材料也被大批运输了过来。1周过后，陈凡看着无所事事的陈一鸣，反手给他安排了任务。什么？让我去拉可控核聚变反应堆的原材料？这些天里，几位国士忙得不可开交，只有他站在一旁干着急。好啊，你把原料的地址发给我，我现在立刻安排车辆，我亲自开车去拉。陈凡随即掏出手机，将一个定位发了过去。你快去吧，这是整个可控核聚变反应堆中最重要的原料，别耽搁了。又是几天过去，可控核聚变反应堆正式建成。不可思议啊，这速度也太快了。接下来就等原料送到了，等原料送到，这台机器也就可以运转起来了。就在这时，一辆运输卡车朝着这边快速驶来。小陈同志，你要的海水我拉过来了。陈一鸣申请卡车的时候怎么说来着？不是说接到重要任务去拉核心原料吗？拉来一车海水搞什么鬼？一鸣，你是不是拉错了？怎么拉来了一车海水啊？核心原料呢？要的就是海水，这就是可控核聚变的原料。此话一出，众人瞬间傻眼了。可控核聚变的重要原料居然是海水，这东西可不缺啊！要知道地球存在的水量有97%都是海水，如果是这样的话，那这个原料岂不是用之不尽？这么高大上的设施，原料竟然只是海水，是不是有点儿戏了？不懂技术的他有些难以理解。万司令，核聚变的原料一般使用的是氢的同位素，也就是氘和氚，其中的氚在海水中储量是非常丰富的。按照我们计算的出来的成果，1升海水就能提炼出 0.03 克的氘元素，而 0.03 克的氘元素就相当于300升汽油的能量。合着可控核聚变反应堆所需要的原材料都可以在海水中得到，这代表着核聚变的能源完全就是取之不尽用之不竭啊！所以说谁掌握了可控核聚变，谁就掌握了未来，这一点万司令你理解了吗？理解了，难怪全球顶尖的国家科研团队都想要拼了命的研发可控核聚变。好家伙，这谁要是率先研发出来的话，那岂不是将会彻底摆脱目前的能源方式了？不仅如此，核聚变不会产生任何废料，不会污染环境，也不会释放放射性物质，它是一种极其清洁的能源。小陈同志，即便原料是海水，那咱们也应该需要将海水里面的核聚变元素给提炼出来吧？是的，我这龙星1号可控核聚变反应堆自带提炼装置，而且还是傻瓜式一键操作，
只需要把海水给注入进去，然后剩下的所有操作全部都交给龙星1号核心处理系统就行了。众人闻言又是一惊，好家伙，直接核聚变一体化操作。陈长官，麻烦你把海水倒进去吧。没问题。5分钟后，一大罐海水全倒了进去。可控核聚变反应堆建造完毕，原料也已经装填好，首次点火，正式开始。在场所有人都开始激动起来。没想到这一天终于来了。随着硕大的红色按钮按下，可控核聚变反应堆开始启动。检测到原料填充完毕，元素提取正式开始。这个进度条被填满，元素就提取完毕了。元素提取中，当前进度为50%。元素提取中，当前进度为75%。元素提取完成，可控核聚变点火倒计时开始。3、2、1，元素反应中，当前反应堆内高元素和氚元素反应占比30%。30%已经达到稳定核聚变反应的状态了，我们成功了。这个数据你们就知足了，还远远不够呢。接下来我要完成100%的核聚变反应，要把能量从原子层面彻底释放出来。孙老在听到了陈凡所说的话以后，顿时头皮炸裂，瞳孔之中充满了前所未有的惊恐之色。不行啊，不行，小陈同志，这可不能再往上提升核聚变效应了。在一旁的众人则是懵了，他们完全没看懂孙老为什么会有这么大的反应。咋了这是？要是把能量提升到35%以上，核聚变就会失控，50%以上将会发生不可控核聚变效应。氢弹见过吧？50%以后，当装置失控的瞬间，就会发生氢弹爆炸。而小陈同志所说的100%将会代表着核元素彻底的聚变，威力也会成几何倍的增长。听完孙老的话后，所有人都不淡定了。我靠，小陈同志是不的，不能再往上加了呀！老孙呀，你说的是那种劣质的可控核聚变反应堆，那玩意能和我这龙星1号相比吗？说完之后，陈凡看了一眼核聚变反应的速度，这么长时间竟然才抵达35%，太慢了。于是陈凡便毫不犹豫地操作起来。孙老见状瞬间瘫坐在了地上。完了，大家准备好，一起手拉着手准备计划升天吧。然而下一秒，龙星1号操作台上响起了急促的提示声。当前核聚变装置能量反应是50%，突破临界值。当前核聚变装能量反应是77%，当前核聚变装置能量反应是100%，开始稳定100%核元素聚变。重力 GSF 稳定器启动，稳定完成。是否启动龙星射能装置？这一刻，在场的众人望着那抵达了100%能量反应的聚变堆，足足沉默了好几分钟。我靠，这又是什么恐怖的黑科技？也不是什么黑科技，重力 GSL 稳定器是用来将可控核聚变的能量效应给稳定在100%，这样一来就完全不用担心咱们的可控核聚变装置会出现泄漏的情况了。那龙星射能装置是什么东西？这可控核聚变反应堆稳定下来，那么咱们自然是需要将里面的能源给转化成我们需要的电能才行了呀。你的意思是说，咱们不仅仅要一次性把可控核聚变装置给造出来，同时间还要搞定可控核聚变内部的能源设计？老孙，瞧你这话说的，这不是废话吗？我费了这么大劲，不就是为了使用核聚变所产生的能量吗？空军装备了第6代战机，陆军装备了机甲坦克，唯独海军什么也没有，气得邓司令直接找到了大首长。大首长，他们2个的军队都装备了最新型的武器，为什么我们海军连个毛都没有啊？这段时间海军的设备一直停滞不前，用的军事武器都还是10几年前甚至几十年前的，这样不公平啊！我想向陆军和空军这边申请一下，借那个小陈同志一段时间，好歹也帮我们海军的武器升级，不能让我们成了那个拖后腿的啊！还真是这么回事，不过这件事得你亲自去找小陈同志商量，另外把你之前那一套作风收起来，不许强迫人家，知道了吗？明白，我保证客客气气的。就在这时，大首长的手机响起。报告首长，这里是南方军区的军工部，就在昨天，我们成功将可控核聚变反应堆制作出来了，并且在陈凡同志的帮助下，这个可控核聚变反应堆已经成功开始运转，开始产能了。你确定是可控核聚变反应堆吗？确定啊，现在我们军工部已经用上有可控核聚变反应堆产出来的点了。快，帮我安排行程，我要亲自去一趟南方军区，见见这位超级天才。万司令，你怎么会在这时候给我打电话？国明啊，我现在在京城，你们赶紧准备一下，一会儿大首长就要到了。虽然在军区中宋国明的身份已经很高了，但那来的可是大首长啊，哪怕是他1年都见不上几回面的大人物。好，我知道了，我这就去准备。宋政委，发生什么事了？大首长怎么了？刚刚万司令给我打电话，说大首长已经在路上了，要我赶紧准备。走，我去帮你，这可是大事。很快，宋国明就将军区能调动的所有士兵全部都组织了起来。大首长要来这里视察，从现在开始全部戒严，加大巡逻力度，所有士兵停止训练，进入紧急状态。切记，从今天开始，不能让任何一个不属于军区的人靠近这里半步。
是。很快，大首长就降落在了南部军区的秘密机场。宋政委大手一挥，一队士兵快速的就把这里戒严了。不是因为别的，就怕大首长在自己这里出现意外，哪怕是一丝意外，他被拉出去枪毙10次都不够。快说，陈凡同志现在在哪里？此时，陈凡拿着手机在玩游戏，反应过来的我赶紧走了过去。首长你好，我就是陈凡。随后，大首长极其热情的上来握住了我的手。小陈啊，你刚这么专注，在玩什么呢？首长，游戏里刚充了好几千，得拿下榜1才能回血。小陈啊，这种逼氪的坑服还是不要碰了。要想不氪金还玩得爽，还得是我下脚这款异兽吞噬服，开局就能满级境界，特权赞助全拉满，获得100倍攻速和1000倍爆率，还能解锁自动拾取、自动回收。玩战士召唤冰霜麒麟，玩法师召唤浴血凤凰，玩道士召唤北冥毒蝎。这个服我推荐你玩道士，因为北冥毒蝎可触发剧毒沼泽，对敌方造成5%的每秒掉血。进入高爆地图后，北冥毒蝎加剧毒沼泽，范围广，伤害高，打怪还能爆真冲，1:1抵扣充值。最有意思的是，召唤兽可以吞噬进阶，要是进阶乘上古天玄，那你就是全服大佬。这么刺激的服，快来玩吧！还是首长英明，我这就去下载。小陈啊，我总算是见到你的庐山真面目了。好，不愧是我大夏的超级天才。首长，我有些尴尬的挠了挠头。走，我有一肚子的话想跟你聊。于是大首长拉着我的手来到了接待室。小陈同志，我这次来找你的目的，就是代表国家从你这里购入反应堆。你放心，规矩我都听万志毅他们说过，人力物力我们出，并且这次成本造价是多少，你的劳务费就是多少。没问题，这个任务我接下了。请问您要采购多少可控核聚变反应堆？听到这个问题，大首长没有直接回答，而是招了招手。一旁的警卫员连忙上前，递过来一张无比精细的图纸。这是全国电力枢纽分布图，我们对你的可控核聚变反应堆产生的电力辐射范围还不太了解。如果完美覆盖整个国家，究竟需要多少个可控核聚变反应堆呢？我和几个国师昨天已经算过了，如果覆盖全国的话，130个反应堆就足够了。行，就按你说的来。大首长没有怀疑，直接将这个数字写在了早已准备好的合同上，而我也没有犹豫，接过合同直接签字。小陈同志，你就不好好看一看这份合同，万一里面有什么你接受不了的条件呢？或者我在里面写了对你不利的隐藏条款呢？你这么贸然行事，以后可是要吃大亏的呀！因为您开出来的条件实在让我无法拒绝，有钱拿，而且还能增强国家的力量，无论哪一条对我来说都是好事。另外，至于您后面说的隐藏条款，您是代表国家来的，我如果连自己的国家都信不过，那我还能信谁呢？哈哈，这么一看，倒是我觉悟低了。有你这样的新生代，也是国家的幸事啊！你放心，你这么相信国家，国家肯定也不能让你吃亏。短暂的表扬过后，又回归了正题。我听说现在这个可控核聚变反应堆建造时总花费了20多天的时间，那按照这个速度的话，130个可控核聚变反应堆大概需要6、7年的时间。提前统筹资源的话，这个时间应该能缩减到5、6年左右。5、6年的时间就能让咱们国家全部都用上可控核聚变，简直就是神速啊！开什么玩笑，5、6年的时间都够覆盖全球了。大首长，只是130个可控核聚变反应堆，最多5个月。5个月的时间建造130个可控核聚变反应堆，你确定你是认真的？当然，流水线统一制作核心零部件和基础构造同时进行的话，估计5个月时间都用不到。什么？核聚变还能上流水线？小陈同志，这会不会不太透啊？流水线的制作不比人工，万一出现一点小差错，那后果是你我无法承受的啊！是啊，不如咱们放缓时间慢慢来，5、6年时间和我们之前发展的时间相比，已经很短了。对呀，重大变革不急于这一时啊！我说的流水线可能和你们理解的流水线不太一样，我是要建造一条专门用来生产可控核聚变反应堆核心部件的流水线，其精度和准确度自然是最高的。至于你们说的手工制作，都说人有失手马有失蹄，你们怎么能保证手工制作核心部件就不会出现错误呢？好了，听我说2句，都说疑人不用，用人不疑。我们既然选择了小陈同志，就要相信他。说着，他从怀中掏出一个手机。这个手机我已经为你开放了所有的军工通道，以后就是你用来联系和指挥各个军工部门以及科研部门的方式。只要由这个手机打出去的电话，发出去的指令，不管是人力还是物资，都可以无条件无限量供应。有解决不了的问题，还可以用这个手机直接联系我，不会有通话阻拦。听完大首长的话，在场众人瞬间惊呆了。大首长竟然为陈凡开启了这么大的权限，无条件、无限量供应，哪怕是几位国士都没有这个权利啊！谢谢首长。客气什么？你可是咱们国家的未来。我只是觉得最新研制的外骨骼单兵机甲太垃圾，结果我反手就来一手魔改创造。小陈同志，我们军工部最近研发出了全新的单兵外骨骼装置，现在正在展示，
想邀请你去参观一下。现在军工部的科研能力已经这么强了吗？单兵外骨骼装置是我们研发出来专门给陆军特种兵使用的。这件装置通体由金属打造制成，其中配备了智能芯片，可以从各种程度上适配士兵的动作和指令。除此之外，它还可以对人体起到一定的保护作用。这个效果听起来绝对可以将咱们国家陆军士兵的实力提升数倍啊！走，我们现在就去。半个小时后，众人便来到单兵作战研发工程区，而这里也站着几名单兵作战外骨骼装备的研发工程师。随后为首的一名外骨骼装备研发工程师走了出来。这箱子里面就是我们最新研发的单兵外骨骼辅助装备，李队长，你试试，绝对比上一代要好。而陈凡望着那箱子里面的单兵外骨骼作战装备，整个人都懵了。这也叫单兵外骨骼装置？那不是活靶子吗？此时李安很配合地走过来，紧跟着指名工程师足足花费了20多分钟，才把装备穿戴到李安身上。好了，接下来就是测试。紧接着李安便开始做起了负重训练，随后惊呼了一声：这东西真的不错，我感觉穿上之后的战斗力最少是我之前的2倍。不仅如此，我这套单兵外骨骼只需要20分钟，在3个人的熟练配合之下就能完成组装。而此刻的陈凡听得一阵无语，最后终于忍不住了。这破玩意也配称得上是外骨骼这3个字？这就是个骨架，这要是上了战场有个锤子用，不是活靶子吗？还只需要3个人在20分钟极其熟练的配合之下才能装载完成，这得脸皮多厚才能说出这种话？小陈同志，你是对这个外骨骼装置不满意吗？要知道这个外骨骼装置研发出来，放在世界上都是顶尖的，其他国家都没有呢。就这还世界领先？要防御没防御，要持久没持久，还笨重的要死。李队长，麻烦你先把这个外骨骼拆下来，送到我的实验室，我要让你们看看什么才是真正的外骨骼。你们有没有注意到，小陈同志写出来的不是外骨骼，而是可穿戴的机甲？小陈同志，你这是打算研究外骨骼装置吗？你还缺不缺打下手的？你看我怎么样？大家也看到了，这个工程量还是很大的，并且是机甲技术方面的一个新的突破，仅靠我们几个人制作起来还是有些难度的，所以接下来我希望你们能帮我找一些帮手。没问题，小陈同志你放心，你说找谁我就去找谁，他要是不同意我就把他绑过来。那倒不必，李老，您认识纳米科技领域的人才吗？我刚好认识纳米科技研究中心的领导，需要我把他叫过来吗？一个人可不够用，如果可以的话，把他们所有人都带来吧。全打包过来，这是要搞个大的，你放心，我现在就去。林老，我记得您和沈一年沈老关系挺好的，麻烦帮我联系一下对方的团队，我要用。沈一年那老家伙自从上次离开之后，一直念叨着想要过来，我给他打个电话，他马上就能到。孙老，拜托你集结一下之前的团队，咱们一起开个会，讨论一下机甲核心能源的问题。机甲核心能源问题，这是要把可控核聚变装进机甲里，真要做到这样，技术可不止的革新一次啊，这是个大动作啊！事不宜迟，大家行动起来吧。一鸣，小陈同志究竟是要做什么？我怎么有点搞不明白啊？搞不明白就对了。之前和小陆同志接触的时候，我也总觉得他神神叨叨的，总是说一些不切实际的东西。不过呢，他却每次都能给我们带来惊喜。说完，他看了一眼李安，发现对方还是一脸不解的样子。这次机甲改造是小陈同志出手，就没有什么好担心的了。如果在科研方面还有小陈同志解决不了的问题，那这件事对于整个世界来说都是一个巨大的难题，所以放心就好了。半日之后，陈凡已经将这套质子尖端纳米科技核心机甲的总工程分成了3个大类，并且已经记录到了面前的工程白板上面。这时所要召集的人马也全部来到了这里。小陈同志你好，我是纳米科技的负责人，我叫马云哲。他这句话说出来，陈凡下意识地愣了愣。马云和你是什么关系？我不认识什么马云啊。哈哈，没事，我就是和你开个玩笑。马教授，你从事的是纳米科技领域是吧？是的。那这么说来的话，你对纳米科技知识也有很多的了解了。马教授如实的点了点头，毕竟能够担任整个夏国纳米科技研究中心的管理，并且还是最年轻的院长，这一点马教授还是很有自信的。那接下来就简单了，你先看看这些资料。马教授接过资料，立即开始翻看了起来。可越看下去，马云哲脸上的表情就越发震撼。纳米材料与质子钢的原子结合，纳米材料机甲骨骼操控系统，纳米附身与尖端核心能量反应构建。此时马教授整个人的表情都僵硬了下来，大脑都有些宕机了。这真是纳米科技吗？我研究的方向只是关于纳米材料的一些基础运用啊。怎么样，马教授，你应该很好理解吧？不好意思，小陈同志，你刚才问我什么来着？我问你对纳米技术了解多少啊？抱歉，我重新回答一下，我对纳米技术不了解，一点都不了解。这尼玛外骨骼机甲操控系统都整出来了，这真的是自己目前能接触到的科技知识吗？不了解也没关系啊，以后慢慢的都会理解的。那么接下来，纳米机甲项目正式启动，制造这套尖端纳米机甲拢共需要进行3项科技的突破。第一，机甲材料方面由我和沈老的团队负责；第二，纳米科技方面就是马叔的团队来负责了；第三，能源科技方面就由孙老带队。听到陈凡的指令，众人纷纷点头表示同意。那接下来很长一段时间，
就要辛苦大家了。我们这次的目标就是要造出与人体完美贴合的超级纳米机甲战衣。要玩这么刺激的吗？他来到这里，原本以为就是利用纳米技术做一些基本武器之类的。交谈之后，他发现似乎和自己想的完全不是一个东西。神老，接下来需要你带领团队配合我做实验。我打算做出一个新的金属元素，用在这次的机甲战衣上。好的，我们一定全力配合。那个能源方面，要用最新科技的储蓄电池吗？不是，我都要研发超级机甲战衣了。你打算给我的战机上面装一个电瓶吗？你当造电动车呢？小陈同志，你不会真的想搞微型可控核聚变吧？那玩意儿的技术可是很难的。虽然我们已经实现了可控核聚变，但想要装在和人类大小的机甲上，这其中的技术是很困难的，甚至要超过我们研发可控核聚变的难度。是啊，小陈同志，不是我不相信你的技术，而是微型核聚变根本没有办法控制，尤其是装在贴身机甲上，其散发出来的高温第一时间就能将人烤熟，根本就是不可能实现的。热核聚变确实不是人类能够承受得了的，所以我要搞的是冷核聚变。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这里面的技术难度太大了，根本不是人类掌握的技术能搞出来的东西。难道说我不是人吗？陈凡一句话，瞬间给众人干清醒了。回忆着之前的工程，陈凡所掌握的技术，还真不是人类能做出来的。我已经将实验计划表分发给大家了，接下来大家只需要按照计划表执行就好了。有什么不懂的，可以随时来找我。海军司令每天看着我为空军改造的6代机在天上飞来飞去，终于坐不住了。老万，我记得帮你们改造军事装备的超级天才就在你们军区的军工部吧，帮我引荐一下。当然没问题，只是这段时间不行，我和老刘正打算去视察一下新的反应堆工程呢。这样吧，你先等着，等所有核聚变反应堆全部落成之后，我一定带你去见小陈同志。你放屁！大首长和陈凡约定的时间是5个月，现在距离核聚变全部落成，最少还要2个多月的时间。明明就是引荐一下子的事情，哪里需要这么多时间？邓金叶冷着脸，共事这么多年，他岂能不知道这俩人安得什么心思？有什么要求，你俩就直说，只要在我能力范围内，我一定做到。但要求是你们必须马上带我去找你们说的那个超级天才。听到这里，万志毅和刘国梁相视一笑，哈哈，目的达成。我听说你那边珍藏了几坛女儿红，40多年份的，不如送我2坛。我要求比他少，1坛就够。邓金叶看着两人气坏了，但一想到不通过2个人，自己就不能接触到陈凡，他顿时又软了。好，我答应你们的要求，你们可以带我去见陈凡了吧？老邓，我得提醒你，我们只是答应带你去见陈凡，可不能保证他一定会答应你的要求。大首长的态度你也见到了，待会儿见到陈凡，就算他不答应你的要求，你的态度也一定要好，千万不能强迫陈凡做他不想做的事情，知道吗？你放心，我一定客客气气的。老万，这些都是要一起发给粉丝的吗？是啊，这些都是和左下角谈合作的厂商给我们安排的福利，这是发货名单还有样品，你核查一遍。这里好像对不上，咋回事？左下角不是说好不限量的苹果15 Pro Max 和华为 Mate 60 Pro 吗？怎么华为少一半？是啊，我上次就只拿了苹果15 Pro Max， 华为 Mate 60 Pro 都没抢到。我问问，喂，左下角苹果15 Pro Max 和华为 Mate 60 Pro 各加8000台行不？好的，已经为您在左下角开通了24小时候补链接，没货立马补，还补齐了5000台 X5 系列。看看有了吗？有了，下载注册好就有苹果华为领取界面了。现在点我左下角链接下载，注册后随便玩就能领了。哎，我领的华为发货了。老邓，你这么急着见陈凡，是不是已经想好了要升级的装备？我打算升级航母。那你要升级航母的哪个方面？雷达、火力还是什么东西？都不是，我要拜托这个超级天才升级的东西是一整艘航母。万志毅和刘国梁2个人都懵了，毕竟航母和飞机坦克不同，在现代战争当中，航母可以说是军事能力的核心标杆了。一艘航母的作用甚至可以比过许多常规部队。如今全世界的航母水平都保持在一个基准线上下，只要陈凡升级航母的其中一部分功能，就已经超过了全世界的航母水准。但让他们2个人没想到的是，这家伙居然这么贪心，要改造一整艘航母。你们升级的飞机和坦克我都看了，在小陈同志的改造下，你们这2件武器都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所以我想，既然能全面升级，为什么不搞个大的？我已经想了很久了，这次升级就搞航母。你看，好多人都在你左下角领到苹果华为。那肯定啊，我左下角可是极速链接。另一边，
纳米超级机甲研发也到了最后阶段，纳米核心机甲堆叠装置开始启动，纳米机甲编译装置开始启动，纳米元素融合装置启动。纳米核心机用堆叠装置系统提示，开始堆叠当前机甲核心系统。纳米机甲编译装置系统提示，开始编译当前机甲各项总控系统。机甲骨架系统开始整译，编译完成，开始导入感知系统，开始导入插件系统，代码指令输入完成。当前可能纳米机甲的代号是守卫尖峰，守卫尖峰机甲当前状态已完成构建95%。到了这一幕，这套命名为守卫尖峰的纳米核能机甲已经成功了99%了。眼下这套守卫尖峰1号机甲就差最后的核能装置便可以启动。就在这时，孙老捧着刚刚研发好的冷核聚变能量核心交给了陈凡，紧跟着就见陈凡将冷核聚变能源核心给放置在了纳米机甲胸口上面的能量功能舱内。侦测到能量核心注入，开始对接当前能量核心，对接完成，开始功能。守卫尖峰1号提示，能量系统提示完成。下一秒，整个机甲表面的金属仿佛拥有了生命一般，守卫尖峰者核能纳米机甲胸口的冷核聚变能量装置也开始散发出淡淡的蓝色辉光。一鸣上，进行生物基因光谱认证。一鸣无比兴奋地来到守卫尖峰机甲面前，紧跟着响起智能系统的声音：检测到对象，正在启动生物基因光谱识别。下一秒，一道红色的光路从外骨骼机甲眼睛的部位射出，从上而下将陈一鸣扫描了个里里外外。扫描成功，已锁定使用者身份。一鸣把手放到机甲胸口上的冷核聚变能源核心上。陈一鸣压下激动的心情，轻轻点了一下机甲胸口的能量核心。下一秒，看起来十分坚硬的外骨骼机甲忽然收缩，几乎是瞬间就开始将他整个身体包裹了起来。神经元开始连接，神经元连接成功。太神奇了，我的力量好像还变强了，对身体的控制也变强了许多。神经元链接不仅能让你控制外骨骼机甲，外骨骼机甲也能反过来帮你控制自己的身体，只需要大脑发布命令就可以了。就比如这个机甲的待机状态，如果不使用的话，可以让它附着在胸口，或者变成腰带的状态。小陈同志，我是不是可以开始测试了？是的，准备开始上天了。启动守卫尖峰者的飞行系统，去天上飞一圈试试。一鸣立刻点头，紧接着就启动了神经元命令。守卫尖峰者1号机甲神经元命令接受完毕，核能尖峰引擎启动，瞬间就朝着上空不断的攀升，很快就进入了云层。守卫尖峰者提示，当前飞行高度8000米。当到达8000米的高度后，一鸣就开始控制自己的飞行姿态。小陈同志，不，凡哥，咱有没有可能现场再造一台机甲，或者让一鸣停下测试，让我试用一下这套机甲？毕竟这个机甲是要在第一时间时装到我们特种兵部队的，让我测试一下这台机甲，才能做出最准确的对比。别急，我现在开始给你安排2号机甲。好，多谢凡哥。另一边，海空路3个司令坐着专机正往南部战区赶去。小陈同志，好久没有联系你了，我和老刘现在正在回军区的路上，估计很快就能见面了。他刚说完，就看见对面的邓京业正朝着他使劲的挤眉弄眼。哈哈，还有老邓，邓京业，老邓是海军司令，听说你帮我们改装了6代机和机甲坦克，这家伙羡慕的不行，非要亲自见见你，和你谈一下海军武器升级的事宜。你让我和小陈同志说，你说不清楚，去滚一边去！合作事宜在电话里讲不清楚，等一会儿我们到了军工部，如果你有时间的话，再让你和他面谈。我和老刘也会一起过去，顺便汇报一下这2个月关于可控核聚变的工作进度。好，那等我们到了再仔细说。老邓，你怎么回事？身为海军司令，怎么连这点气都沉不住？我这不是着急吗？我知道你着急，但你忘了大首长是怎么说的？对待小陈同志，态度一定要好，哪有求人办事是在电话里求的？行，我听你的。这次事成之后，我好好谢谢你。此时2台位于8000米高空之上的纳米机甲忽然传回了消息。报告小陈同志，我这边测试到300公里的位置，出现了一架军用运输机。对面军机上的应该是万司令，既然他们已经来了，那你们正好去给万司令打个招呼吧。收到。陈长官，不如我们比一比，谁的速度更快？只是让最新研制的守望歼机甲去和海陆空3个司令打个招呼，没想到他们认为是被导弹锁定了。就在此时，机舱内传来一阵警报声。什么情况？发生什么事了？紧接着，运输机机长急匆匆地跑了进来。报告司令，雷达检测到前方出现了2个不明飞行物，而且正以10马赫的速度朝我们驶来。10马赫能够达到这个速度的东西，恐怕也就只有导弹了吧？难道我们被导弹追踪了？不好，那2个不明飞行物和我们之间的距离越来越近了。无论我们怎么改变航道，这2个不明飞行物都能跟上，估计我们已经被锁定了。锁定功能外加10马赫的极限速度，除了导弹之外，我再也想不出更合适的答案了。但问题是，在我们华国境内，为什么会有导弹？而且还是跟踪了乘坐着海陆空3位司令的运输机，这简直就是想和我们华国开战啊！放眼整个华国，除了6代机之外，
再难有飞行器可以达到这个速度了。没想到居然有国家的导弹可以发射到我国境内。看着雷达界面上正在快速接近的2个小红点，三人确定是被追踪导弹给锁定了。如果我们现在驾驶的是6代机，倒是可以利用速度优势将其甩开，但我们乘坐的只是一架再普通不过的运输机，速度甚至连1马赫都到不了，而那2枚导弹却是在以10马赫的速度飞行，短短300公里的距离，眨眼间就被缩短了1半还要多。再这样下去，我们肯定会被命中。汇报现在的情况。报告司令，那2个不明飞行物还在朝着我们快速接近，速度依旧保持在10马赫。按照剩下的距离来推算的话，估计要不了5分钟就能和我们正面撞上。以我的本事，最多能多拖1分钟左右的时间。我建议3位首长立即采用逃生方案。3位司令闻言，顿时陷入沉默。目前运输机的飞行速度不高，我们完全可以直接跳伞，然后逃离这里。目前只能这样了。3位司令，那2个不明飞行物的速度似乎慢下来了，应该是开始减速了。减速？导弹怎么会减速？难道这个不明飞行物不是导弹？不是导弹，可它又追踪，速度又快，怎么解释？之前之所以认定这东西为导弹，当然是因为它的飞行速度太夸张以及出乎预料的锁定能力。但你看这个轨迹图，这2个不明飞行物在距离我们只剩50公里的时候，竟然齐齐开始减速，而且它们的速度还是稳步递减的。如果换作导弹的话，燃料一般情况下都相当充足，就算是不充足，也是骤然失去动力，而不是缓缓减速。按照他们这个减速的规律，对方应该不会直接撞上来，而是停在我们面前。停在运输机面前，难不成是想碰瓷？导弹和无人机这种东西在不被人操控的情况下，是绝对会歪的。那也就是说，这个朝着我们快速飞过来的，其实是个飞行器。科军公布最近也没有新的飞行器产出啊。就在这时，陈一鸣和李安已经来到了运输机的附近。少将陈一鸣见过3位司令。特种部队大队长李安见过3位司令。什么声音？谁在说话？一鸣、李安，是你们在说话吗？报告司令，是我们在说话。你们的声音是怎么传过来的？还有，你们是怎么听到我的声音的？还有机舱外面的2个金属人形机器，不会就是你们搞的鬼吧？司令猜的没错，外面的2个人，一个是我，一个是李安。我们身上穿着的是陈凡最新研究出来的单兵作战机甲。就在刚刚，我们正在测试机甲性能的时候，雷达检测到了您几位的军机朝着这边飞来，所以小陈同志就让我们过来给您打个招呼。现在我能和您对话，是因为刚刚作战机甲的智能系统通知我们可以尝试破解军机的通讯系统，所以就用这种方式和您几位打招呼了。老刘，刚才雷达屏幕上显示出来的这2个东西的飞行速度是多少？好像是10马赫。我的天啊，能飞的单兵作战机甲，而且速度还能达到了10马赫。不仅如此，对方的雷达功能在300公里之外就检测到了军机的存在，并且还破译了通讯系统。想到这一点，2人瞬间就兴奋了起来。加快速度，抓紧抵达军区。你们也抓紧回军区，一会儿让我看看究竟是什么样的单兵作战机甲，竟然能这么厉害。很快他们都来到南部战区。快说，这样一套一体制成的机甲，你们是怎么穿戴上的？陈一鸣2人微微一笑，纷纷伸手在各自胸口的能量核心上点了2下。下一秒，机甲全部钻进了能量核心里面。什么情况？刚才的金属机甲怎么不见了？你们胸口闪蓝光的是啥？这是机甲的能量核心。按照陈凡的说法，这个能量核心采用的是核聚变技术，里面有源源不断的能源。而我们刚才身上的金属机甲采用的则是纳米技术。刚才我们所展示的只是其中一种收纳方式。纳米科技、冷核聚变，这真的是这个世界上存在的技术吗？老万，这是你们陆军的新武器吗？你没看到他们刚才是怎么飞的吗？这肯定是我们空军的新武器啊！这是在我们南方战区发明的，而且名字叫做单兵作战机甲，关你们空军什么事？你们开的是飞机。接着2个身份极高的司令为了这个机甲丝毫不顾及形象，直接争吵起来。算了，不跟你说，归属哪个部队，咱们去问小陈同志，看看他怎么说。哼，去就去。老万，不对，万哥，一会儿你可得帮我好好说服陈凡，一定要让他帮我们改造武器。只要这件事办成了，我绝对不会亏待你。呵呵，我可决定不了什么，但你要记住，哪怕陆丰拒绝了你，你也不能有什么过激的举动，否则别说我，就连大首长都饶不了你。我明白，我明白。邓金叶点头如捣蒜，紧张的掌心都渗出汗水了。我都多少年没有这么紧张了，上一次这么紧张，好像还是在我是个小团长，却被大首长亲自接见的时候。当他们来到实验室，就见陈凡正对着一台不同样的单兵作战机甲摆弄的。这是赛博机甲。万司令、刘司令，你们什么时候来的？这位是小陈同志，这位是海军司令。听说我们陆军的坦克和空军的飞机都是由你改造的，所以特地过来见见你。小陈同志，这么久不见，没想到你又搞出这么大动静来啊！刚刚我们在军机上看到一鸣和李安的样子，可是把我们吓坏了，还以为在拍什么科幻电影呢。结果一问，原来他们穿的是你最新研究的外骨骼机甲。
没错，在这之前，我们还没听说过单兵机甲能有这种效果的，不仅能飞，速度还远超普通战斗机，甚至还轻松破解了军机的通讯系统。也多亏这是你发明的，如果是其他国家的机甲，我们几个今天说不定就凶多吉少了。小陈同志，你怎么突然就开始搞单兵作战机甲了？军工部研制出来的机甲太差，我接受不了那么差劲的玩意，所以才自己搞的。万司令，我刚刚也为自己研制出来了一套机甲，不如先让我测试一下，之后你们有什么事情，咱们再详谈。隐姓埋名为国搞科研，然而村长却说我是叛国贼。陈世宗此议训礼，不敬不孝者，除名；杀人放火者，除名；叛国变节者，除名。陈凡怎么就叛国了？那些都是谣言。陈东，你是干部，你不能听信谣言吧？老陈说，这是村委会一致决定的，我也没办法。谁让你们家陈凡音讯全无？这是不好自圆其说啊！放屁！怎么就音讯全无？我儿给我们报过平安的。老陈说，马上过年了，村委会不想跟你计较刚才的事，陈凡的事暂时就这样。警告你们，如果再闹，我就让帽子叔叔来。今年这个年，你们就在拘留所过吧。陈东，你不用跟我比嗓门，老子当年当民兵队长的时候，你爹看到我都得点头哈腰的。你个小兔崽子！你再骂，再骂，我把你们家门牌上的光荣军属也给撤了。你敢？你试试，都什么年代了，还抱着以前的光荣谱过日子？当过兵怎么了？穷的饥荒还了7、8年还没还完，谁不知道啊？别说陈凡成了劳改犯，即便没事，陈氏宗谱也不缺你们家那3瓜2枣的。闻听此言，老陈气得浑身发抖，他哪里受得住一个小辈指着自己叫嚣，差一点就昏死过去。算了，老头子，你身体不好，我们回家吧。下午，陈凡刚回到家，就听见屋里传出阵阵哭声。爸妈，我回来了。真是妇道人家，儿子回来了，谣言不攻自破，怎么还在那哭哭啼啼的？哼，你还有脸说我？是谁几天前差点嘎过去，晚上也睡不着，手里的烟就没断过。我就是失眠而已。呵呵，一沾枕头就睡的人也会失眠。我是第一天跟你同床共枕吗？老两口你一言我一语，陈凡突然觉着哪里不对劲。这是最新的能打卫星电话还能反向充电的华为 Mate 60 Pro 吗？这太贵了。你收下吧，反正我也是免费领的。我正要问问你呢，上次你宣传的左下角有很多粉丝都说要么升级慢，要么没库存，根本领不到。所以我换了新厂家，这次左下角限魔技是给官方报备过资质的，真实有效，保证人人升级都能领到。还真是，粉丝群里好多人都说领到了，还有人领了2台。没错，这次的华为 Mate 60 Pro 和苹果15 Pro Max 都是不限量的，2台可以一起领到手。快教教我怎么领。认准这条视频左下角下载注册，上线就能看到领取界面，做任务升级手机秒发货。你俩先打住，什么谣言除名，这都什么乱七八糟的，我怎么越听越糊涂了？我电话里不是说得很清楚吗？我现在工作的单位有严格的保密措施，电子设备手机之类的平时都很难接触到的。儿啊，电话里我不方便问，现在在家里，你给我透个底，你到底在哪工作？是啊，你7大姑8大姨都问呢，你说自家亲戚都觉得我们在糊弄他们，更何况其他人呢？早就知道你们要这么问，我都准备好了，先签个保密协议吧。啥保密协议？当老陈看到资料上军院技术官兵终身保密协议几个大字后，彻底懵逼了。先说明啊，这保密协议是终身制的，签了就有法律效力，即便上坟告诉我爷爷，你们也得挑没人的时候说，一旦泄密，上的可不是普通法院，是军事法庭。我老陈不知道怎么办了，他抬头看了老伴一眼，签大不了烂肚子里，总得知道儿子在哪吧？那个儿子签了就能告诉我们吗？于是就把在科技院工作这事告诉给了父母，而工作上的事他肯定不会透露半分，因为他也是签了保密协议的。听着像军事单位，可我当兵那么多年，好像没听说过啊。你老当兵那会也没航母无人机之类的呀？我领到手机了，还是2台，都已经发货了。这次是全新升级链接，当然好使了，现在下载还能领888大红包呢，放心去下载吧。你的意思你现在也是军人了，有军籍了？是的。那你的军装呢？穿上让我看看帅不帅？于是陈凡就换上了军装。好，现在的军装就是漂亮，这材质也比我当年好多了。可当老陈看到军装的时候，整个人都呆住了。这么多小星星，你懂军衔吗？怎么不懂？怎么现在的军衔跟您当兵那会区别很大吗？这么说你知道这是什么军衔？少将啊。儿啊，小声点，私自换军衔可是重罪，你不要觉着好玩。现在这些商贩也是什么都敢卖。等等，小帆，你不会连军人身份也是假的吧？那就完蛋了。冒充军人，我敢吗？亏你还是一名老兵呢。随即将自己的荣誉证书还有军籍证明递了过去。这是我的军官证，我是1级专业技术少将，跟带兵打仗的将军还是有区别的。如果还是不相信，可以到现武装部。算了，他们那估计也查不出来，去旁边的11242部队查询吧。
查什么查？你们老陈家当不了将军，不代表我儿子当不了。我相信儿子，我儿子就是将军。这一嗓子直接把老陈喊醒了，自己儿子什么品性他是清楚的。好了吧，走，我们去把尊严找回来。于是拉着老陈来到了陈氏祠堂。陈凡不是说叛国抓进去了吗？这怎么还穿上军装了？我操，是少将！啥？二愣子，你汤姆的眼神好使吗？废话，老子好歹也当过2年义务兵，眼神在做，见着我还是能看明白的。只是将军有这么容易当上的吗？一帮人正讨论的时候，陈家父子来到陈家村祠堂。老陈，这位是？按辈分论，你应该喊他一声叔。你是陈东吧？我记得你这么年轻就当上干部了。哦，我忘了，你爸好像是老村长。你是？我是陈凡，你们嘴里的叛国者。今天来这是专程来交香火钱的。我当是谁呢？原来是小陈啊！你这是入伍当兵去了？哥，不是兵，是军官。他肩章上的军衔是少将军衔。什么？少将？陈东脸色大变，随即他的态度也跟着180度大转弯。我就说村里人造谣，回头我就在大喇叭里广播一下，要是再有人背后乱嚼嘴根子，我第一个不答应。小村长这么客气，那我族谱上的名字必须重新填上，还得是农途种某的填上。村里除了将军，这是必须的，隆重的宣传一下。那污蔑我老爸！还没等陈凡说完，陈东那边就教训了起来。你们几个那天谁推搡老陈叔了？给我站出来！一声大吼后，几个年轻人颤颤巍巍地站了起来。是你们自己动手，还是我亲自动手？好像还漏了一个，那个人虽然没动手，但是嘴极其不干净。某种程度上说，他其实更可恶。说完，陈东脸上的肌肉开始抽搐了起来。他没想到陈凡直接将矛头对准了他。是，我当时确实说了一些冒犯的话，该打。教训完所有人后，陈家父子便离开了祠堂。嘎子，你确定那是少将军衔吗？就知道大哥有所怀疑，我刚才特意查了查，确实是少将。不过军队里升官是很难的，他去年过年的时候还没有当兵吧？也就说今年是他第1年入伍，直接少将，这不太可能啊。你的意思是？不好说，东哥，除非他为国家或者国防事业做出了突出贡献，国家供养的那种，你觉得可能吗？还有一点，将官其实已经很大了，身边都会配警卫员的。据我了解，陈凡是自己回来的。见小弟这样说，陈东也觉得十分可疑，于是想起了他在现武装部的朋友。走，去摇人。为了测试自己研发的赛博机甲防御性能，直接到了外太空。然而发现这里聚集着大量的不明卫星，并且每一个都喷涂着其他国家的标记。鹰将竟然将卫星调集到了我们头上，这是在监视，已经违反了相关的空间法。可恶！必须要让鹰将长长教训，给我联系相关部门，发出通告，命令鹰将在1小时内将卫星调走，不然全部炸毁。这些卫星上面还带着标志，这简直是赤裸裸的挑衅，全然没有将我们华夏放在眼里。大首长，按照国际法，他国的飞行器在没有经过允许的情况下，擅自进入我国领空会是什么下场？非法进入我国领空的他国飞行器属于入侵行为，应该予以他们3次警告。若警告之后对方不做出反应，可以就地反击。下一秒，陈凡就来到鹰将卫星面前。我仅代表华夏，命令你离开我国领空，限你3秒之内做出反应，否则后果自负。小陈同志，卫星属于无人设备，根本听不到你说的话。就算是有，你确定这么小的声音能够穿过驾驶舱吗？大首长，如果陈凡贸然摧毁卫星的话，会不会激化我国和鹰将之间的矛盾？虽然现在以我们华夏的实力，完全没有必要害怕鹰将，但这种事情完全可以按照国际惯例来予以谴责，并且要求鹰将在短时间内采取措施，还能要求赔偿。如果对方冥顽不灵的话，再采取反击也是可以的。鹰将之所以在我国上空布置下这么多的卫星，其实不只是挑衅，而是害怕。对了，还有，昨天你不在，有人打你电话，说什么合作要给你邮手机，我直接挂了。啊？你怎么给我挂了？我说怎么没人联系我呢？我以为是骗人的。您好，您粉丝在我们左下角领的手机，昨天想联系您准备发货呢，您没接通。不好意思，是我按错了，现在还来得及吗？来得及，您按照我发给您的发货名单核对一下，一共是300台华为 Mate 60 Pro 和200台苹果15 Pro Max。没问题，发货吧。我也想领，还来得及吗？来得及，左下角这次是长期活动，链接在就还能领。为了感谢粉丝支持，我们再拿出1000台 iPad Pro 一起放在左下角了，上线就能看到领取界面。快去下载吧，生几把苹果华为一起领到手。呵，害怕？鹰将都没有隐瞒卫星的踪迹，这摆明是在挑衅啊！怎么会是害怕？按照往常，鹰将应该是会派出军舰一类的设备，在我国边防巡航，倒是很少用卫星来监视我们。毕竟这些卫星一看就不是专门用来做间谍的，明显是有其他的用处，临时被抽调过来。因为鹰将知道，如果派遣航母舰队来我们边防巡航，现在的我们完全可以在顷刻间毁掉他们的航母舰队，
而鹰将是承受不起这种损失的。他们以为我们没有太空雷达，监测不到他们的卫星，所以才会用这种自以为神不知鬼不觉的手段来监视我们。所以鹰将是不敢和我们发生正面冲突的。哦，原来是这样。那我们接下来要怎么做？哼，自然是痛打落水狗了。小陈同志，经过我们商讨，你可以继续你的行动。你们有没有把握全部摧毁？大首长放心吧，有十足的把握。好，那就让他们长长教训，让鹰将知道敢惹我们，必须得付出代价。保证完成任务。我看小陈同志的样子，似乎是要把这些卫星给赶尽杀绝啊！既然敢来，那就做好回不去的准备吧。可是，如果灭得太狠的话，鹰将那边估计会不安生的。谁怕谁，敢入侵我华国的领空，就要付出代价。有什么不满意的，让他们尽管来找我。哥，我领的华为这么快就发货了。左下角这次可是急速链接，你就等着收货吧。小陈同志，尽管开干，不用担心后果。出了什么事，你后面还有国家呢。正在锁定所有陌生卫星，正在启动光束武器，准备进行打击。此时鹰将某个秘密基地当中，几十名工作人员正操控着卫星，对华夏进行各种监视。报告总统，我方对华夏的扫描进度已经抵达50%，正在完善细节。按照这个速度，初步估计再有3个小时左右，华夏的所有信息就能被我们掌握在手中。很好，继续扫描，争取在最短的时间内将华夏所有地形图扫描出来，其中他们存放军事武器以及各种重要地点都要着重标记出来。总统先生，我们派出几百颗卫星去扫描华夏的地形，是要对他们开战吗？陈护，这些信息我们是要发放给一些仇视华夏的国家，也是在警告他们，我既然能扫描到华夏的全部信息，就能扫描到他们国家的信息。如果他们再拎不清自己的位置，那首先被毁灭的就将不是华夏，而是他们。鹰将总统正幻想着兵不血刃就能对华夏造成重创的计谋感到得意时，电话再次响起。报告总统，卫星正在显示有不明飞行物正在朝着卫星靠近。不明飞行物？难道卫星被华夏发现了？尽快排查是什么问题，确定那个不明飞行物的身份，必要的时候可以采取强制手段。总统请放心，我敢保证没有人可以发现我们卫星的存在。这种情况很大可能是出现了陨石或者太空垃圾，毕竟这种东西在太空中无处不在，只需要在第一时间避让就完全可以了。话音刚落，电话再次响起。做好了，总统，卫星上的雷达完全无法锁定对方，只能看到不明飞行物正在以极快的速度朝着我们飞来。把雷达功率调到最大，将所有卫星上的雷达全部对准这个不明飞行物，一定要找出来，这究竟是个什么东西。于是所有工作人员快速调整着各种设备的参数，甚至开始透支卫星预存的能源，将所有雷达调整到最大功率。做好了，总统，即便所有卫星的雷达都进入了全功率运转，还是无法锁定目标。再这样下去，卫星很快就和它发生碰撞了。立刻安排卫星进行躲避，千万不要合起硬碰硬，同时打开卫星同步画面。在卫星被彻底损毁之前，我倒要看看华夏究竟研究出来的什么东西。这是检测到我的存在了，想要垂死挣扎，你们躲避的再快，能快得过光速吗？给我锁定这颗卫星。锁定完成，接下来将为您锁定其他间谍卫星。下一秒，能量光束宣泄，一枚卫星随之轰然爆炸，紧跟着是第二枚、第三枚。就是这样，一口气把鹰将的间谍卫星全部摧毁，一个都不要留，让鹰将长长教训。嘿嘿，数百枚间谍卫星，每一枚造价就算100万刀了，合起来就是3亿多刀了。但其中耗费更大的是发射费用，具体成本估计要翻1倍不止。我已经想象出来，鹰将总统在得知自己的卫星全部被摧毁之后，会是一副什么样子了。做好了，总统，我们并未能够躲避那个不明飞行物，并且我们的卫星已经被损坏100多个了，目前数字还在增加。按照这个速度下去，估计还有几分钟时间，我们的卫星就会被彻底清空。华夏，这一定是华夏搞的鬼！你们是干什么吃的？居然连一个小小的华夏都防备不住！你知不知道这100多枚卫星对于我们来说意味着什么？丢失掉这100多枚卫星，我们要拿多少钱去补？又有多少国家会因为这100多枚卫星而脱离我们的掌控？你们这群废物、饭桶、白痴！我命令你们全力保住接下来的200枚卫星，一枚都不许出现意外，一枚都不允许。鹰将总统深深吸了一口气，强行让自己平复下心情。现在我们一共被摧毁了多少枚卫星？我们卫星被损毁量已经达到了120枚。鹰将总统刚陷入沉默，就在他想着要采取什么行动遏制住这种情况变化的时候，对面的声音再次响起。报告总统，我们卫星摧毁的数量已经达到了131枚。什么？这才过去了多久，数量竟然又多了11个？究竟是什么东西在动手？华夏究竟研究出了什么秘密武器？不好，已经140枚了。
快！操控所有间谍卫星，开始逃离，远离华夏上空，远离既定轨道。现在你们唯一的任务是将这些卫星保护下来。地方霸国仗着先进卫星入侵我国领空，当被全部炸毁时，却被连阵警告。我们已经掌握了华夏擅自攻击我们卫星的确切证据，我现在要求你们立刻住手，否则我们会在第一时间发起通告，在国际上严厉谴责你们这种行为。你们鹰将的卫星，我怎么听不懂你在说什么？我们什么时候攻击你们鹰将的卫星了？不要血口喷人啊！你们这台人形机甲，刚才攻击的和正在攻击的都是我们鹰将的卫星。到目前为止，你们已经击毁我国296枚卫星了。我要求你们立刻停下现在的行为。可我们是在清理太空垃圾呀！难道这些太空垃圾其实是你们的间谍卫星？哎呀，这种事情你为什么不早说呀？我们都快清理干净了，你才联系过来。不过话说回来，为什么你们的间谍卫星会出现在我们华夏的上空？而听到这句话，鹰将总统却是愣住了。就算是我们有错在先，你们难道不应该对我们的卫星进行驱逐吗？为什么二话不说上来就摧毁啊？如果你这么说的话，那我只能选择结束通讯。我们还要继续清理我们的太空垃圾。什么？还要继续清理？我警告你们，马上停止！此时陈凡还在不停地摧毁着那些疯狂逃跑的间谍武器。我尼玛，我都已经连线了，而且还被言语羞辱，都这样了，我们的卫星居然还是在被摧毁！该死的华夏！就在他准备破口大骂的时候，空间站传来了消息。不好了，总统，那个金属人形机甲现在竟然在朝着我们飞过来，而且速度很快，我们该如何应对？请求指示，请求给予指示。华夏究竟还要做什么？是要摧毁我们的空间站吗？如果空间站被摧毁的话，我们鹰将的航天事业将会直接倒退20年，我绝对不能允许这样的事情发生。鹰将总统当即连线华夏，华夏，快停止你们的行动！你们这样做是对我国的蔑视，是在激发我们两个国家之间的矛盾。快停止你们的行动，否则我将会认为这是你们华夏对我国的挑衅。嘿嘿，别紧张，我们华夏向来助人为乐，我们只不过是想要帮忙检查一下你们的空间站。这尼玛用脚趾头想都知道，肯定不是帮我们检查质量问题这么简单了，这他妈绝对是要借助的检查质量的噱头，然后废了我们的空间站吧。但是纵然知道对方的目的，鹰将总统也不敢发作，要是真的把话说死了，那他们的空间站恐怕就真的不保了。华夏的好意我们接收到了，只是我们的空间站我们自己会检查的，就不需要华夏费心了。赶紧让你们那个机甲走吧，赶紧飞回去吧，我他妈的求求你们了呀！真的不用我们帮你们免费检查一下空间站的质量问题吗？你要知道，这可是危险的太空啊！要是发生任何意外，都有可能酿成大灾难的呀！鹰将总统闻言都快哭了。在你们没有来之前，太空一直都很安全的，你们才是最大的危险，你们才是最大的意外。既然是这样的话，那我想听一声谢谢，可以吧？此话一出，鹰将总统的脸色瞬间阴沉到了极致。摧毁了我们的卫星，还特马的让我谢你！听到这话的约翰上将上前一把捂住了鹰将总统的嘴。总统先生，都忍到这一步了，不能前功尽弃啊！谢完之后赶紧让他们撤离，我们这边的空间站也开始准备撤离了，不能让我们的损失继续扩大。卫星没了还可以花点时间造出来，然后发射上去。空间站没了，那起码10年8年之内我们都造不出来第二座啊！鹰将总统虽然也非常的愤怒，但是眼下的他还是能分得清大局势，这种时候只能祈祷华夏信守承诺。随即死死咬着后槽牙说道：谢谢啊！哼，道谢不是这么道谢的呀！你要说清楚谢谢我们的是什么事情，不然我们怎么能感受到你们道谢的诚意呢？还是说我们没有帮你们检查空间站的质量，所以你们不想真心的道谢？要是这样的话，那我们可就去帮你们检查空间站了。你们摧毁了我们的全部卫星，接下来还想要摧毁我们的空间站，他妈的还想让我们感谢你们！我咬着牙都说过谢谢了，结果还说我们感谢的心不真诚，还说没有感谢具体的事情。我感谢什么？感谢你们无情的摧毁了我们几百个卫星吗？怎么不说话了？难道真的是因为我们没有帮你们检查空间站，你们不高兴了？早说呀！想让我们帮你们检查空间站就直说呀！行吧，那我们就辛苦一下，帮你们检查一下吧。话音刚落，鹰将总统立刻哆嗦了一下。别，不用了，真的不用了。我代表我们鹰将真心的感谢你们帮我们清理了一下太空垃圾。万司令，刚刚他们感谢的话都保存下来了吧？万司令笑眯眯的点了点头。大首长，按照他们那副德行，绝对不会善罢甘休的。所以到时候咱们直接把他们这段话放给全世界听，就可以证明我们真的是好心好意的帮助他们清理卫星的。那咱们下一步的行动，接下来您就瞧好吧。于是就驾驶着赛博机甲朝着鹰将的空间站驶去。那个亲爱的总统先生，我们已经感受到你们的道谢诚意了，而我们泱泱大夏自古都是礼尚往来，原本我们是打算直接离开的，但是在听到你们如此真诚的感谢之后，我们决定必须要帮你们检查一下空间站的质量安全问题。
这一次的话就不用感谢我，这都是我们应该做的，来而不往非礼，而这也是我们大厦的气度与风范。我知道你们想要说什么，不用感谢，我们做事就是这样。此时鹰将在听到了这些话之后，脸色瞬间涨成了猪肝色。可恶，我们被他们耍了，他们从一开始就没有打算放过咱们的所有卫星以及空间站。华夏，你们不要做的太过分了，快点下令停止你们当前的行为。我们真的只是好心好意的帮你们检查一下你们的空间站的安全问题，你放心，我们绝对不会做出任何出格的事情。这时鹰将那边传来空间站宇航员的焦急声音：是地面指挥中心吗？你们听到了我们的请求了吗？接下来我们要怎么办？我问你，咱们空间站有任何故障问题吗？没有，我们的空间站虽然已经运行了这么多年，但是一直都是非常稳定，而且我们空间站拆队也会每隔1周的时间进行一次全面系统性的自检，要是有什么问题的话，我们将会第一时间发现。那接下来你们先不要动，静观其变。他们华夏说了是过来帮助我们检查一下我们的空间站，而我也明确的对他们表示过，咱们的空间站没有任何的问题。要是他们胆敢找茬的话，那到时候我会将这件事情公布到全世界。此时陈凡已经操控着赛博机甲来到了空间站的附近。这么大的空间站，又在太空之中运行了这么久，估计问题和故障不少啊。赛博机甲提示：启动扫描功能。根据全面扫描得出结果如下：该空间站的安全程度为92%，只要保持70%以上便可继续持续运行。预估该空间站可继续运行4年。扫描完成后，陈凡便连接上了与空间站之间的通讯。根据我们的探测，你们这座空间站已经损坏到了92%，预计不会超过2个小时就会自动瓦解然后坠落。你们的空间站已经不能说是有安全隐患，而是你们整个空间站已经变成了隐患。你不要睁着眼睛说瞎话好不好？我们的空间站有一套完整无火的自检系统，当前空间站的安全值数是95左右。那只能证明你们的空间站自检系统都坏了。紧接着飞行到了空间站左侧的太阳能板的面前，然后轻轻地碰了一下太阳能板，那只太阳能板直接断裂。摧毁鹰将的空间站，我驾驶的赛博机甲直接卸掉了他的太阳能，气得鹰将总统当即连线警告：你们疯了吗？你们这是故意破坏我们的空间站！你可别瞎说，我们的机甲就是轻轻地碰了一下那块太阳能板子而已，你们也都看见了，你们的空间站已经到了一碰就碎的程度，你们还嘴硬说你们的空间站没有问题，再这么下去的话，你们的空间站恐怕连1刻钟都撑不到。该死的华夏，今天这是要彻底弄垮我们的空间站啊！华夏，我劝你们做事不要做得太绝，你们有句话叫做万事留一线，日后好相见。尔等可知这句话的后半句是斩草不除根，春风吹又生。接下来我们再帮你们检查一下空间站主体舱室的外壳质量。下一秒，干飞驾驶着赛博机甲直接穿透了鹰将的空间站。警报警报，空间站舱室出现破损，气体开始泄漏。紧接着空间站就爆发出了一道道爆裂声，随后那座空间站开始冒起了滚滚的黑烟，这一幕让鹰将众人都傻眼了。刚刚还算是轻轻的碰了一下，结果现在开始直接不演了是吧？即便鹰将总统气得咬牙切齿也无济于事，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因为他们没有任何应对的办法。此时空间站内的这3名宇航员被吓得魂飞魄散。奥雷谢特，空间站要坠落了，我们得跑了，快点启动逃生舱。见到这一幕的大首长便理所应当地说道：你看，你们的人也发现这空间站的问题所在了吧？我早就说了你们的空间站有问题，你们还不相信，现在信了吧？此刻鹰将总统的怒火已经攀升到了极致。好手段啊，你们可真的是好手段。你是说检测质量的手段吗？放心吧，在质量检测这一块，我们是专业的。这时鹰将的一名检测空间站的技术大兵跑了进来。什么年代了还用诺基亚，真是个穷鬼。呜，我的手机。别担心，喂，立马给我发过来一批全新顶配的苹果15和华为 Mate 60。您安排的手机到了，请查收。不会是假的模型机吧？我安排的能有假？左下角现在不仅有苹果15，还有 iPad Pro 和华为 Mate 60配套送。我不信，不信，我在你面前问。左下角具体限量是多少来着的？您左下角这个活动，苹果15和华为 Mate 60各有5000台，限量1人1份。不过苹果15正在清库存，可以不限量领，国行正品包邮到家。还是点我左下角链接领取吗？是的，上线就能看到领取界面了，连接在就还有库存。哇，那我赶快去领。报告长官，我们的空间站左翼出现位置破损，能源舱室也出现位置故障，操作总成系统也出现故障，空间站质量安全值已经跌破12%了。空间站安全质量数值低于70就已经可以进行回收处理了，而眼下安全值直接跌落到了12%，那基本上可以宣布报废处理了。现在空间站因故障已经无法按照既定轨道航行，空间站要坠落，我们接下来要怎么做？快去启动雷达定位系统，然后预估出我们的空间站坠落轨迹。是。鹰将总统知道空间站坠落已成定局，眼下要做的就是把损失降到最小。
不一会技术大兵就回来报道。报告长官，空间站坠落的地点已经确定了，在太平洋的某处海域上，那片海域方圆1000公里都没有任何的礁石，预计坠落的时间大概在1小时后。好，约翰上将，你立马把我们空间站坠落的坐标位置发给航母舰队群，让他们即可前往那片海域进行准备打捞行动。空间站是保不住了，但空间站里面有我们非常宝贵的资料数据，这些东西不能丢。另一边，太平洋海域上航母舰队群正在接受着约翰上将的命令。是，你放心，我们保证完成任务。紧接着，整个航母舰队群便朝着那个坐标点赶去。与此同时，空间站正以超高的速度下降，而后面紧跟着的是陈凡的赛博机甲。华夏，你可以让你们的那个机甲离开了吧？我们的空间站已经不需要你们的照顾了。我们的机甲已经坚决表明态度了，要为你们的空间站坠落保驾护航，确保整个过程都万无一失。放心吧，这也是我们的职责，就不需要你们感谢了。鹰将听后差点就要吐血了。我们已经派遣了航母舰队过去准备了，我们自己的空间站，我们自己会打捞，这种事情就不劳你们费心了。平等了吗？此时鹰将的航母舰队正在某片海域上驰骋着。报告总统先生，我们的雷达已经锁定了正在坠落的空间站。好，直系锁定，然后准备好后续的打捞工作。记住，主要打捞的是最核心的空间站数据库装置。航母大校闻言，郑重地点了点头。与此同时，空间站的残骸冒着火花，朝着海平面急速驶来。扫描一下这座空间站在坠落到海平面之前，能不能在大气中烧完？扫描完毕，预计在降落到海平面之前，可烧毁大约65%左右的空间站体。不行，这可不行！报告大首长，刚刚根据扫描结果，这座正在坠落的空间站正在与大气摩擦，而落到海平面之前，只能烧毁65%的空间站主体。大首长闻言，目光严肃地闪烁了一下。这可不行啊！这剩下的部分要是落在海里，那海里的鱼可就遭殃了。这些可都是生命呐！如此一来的话，这可就有违与鹰将他们签署的全球海域鱼类保护法呀。所以我请求拯救鱼类，将这座报废的空间站清理掉。而鹰将总统听到通讯器里面的对话之后，整个人懵逼了。等等，你们刚刚说的话是什么意思？我们的空间站我们自己处理，你们到底想要干什么？亲爱的鹰将总统，你们这座因为质量问题从而发生了大气坠落事件的空间站，即将要坠毁在太平洋的海域之上。为了保护海洋里面的生命，所以我们接下来不得不将你们的空间站给清理掉。这样一来的话，你们也省事了，我们也帮你们拯救了海洋里面的生命，这可是一次双赢的行动啊！不行，你们不许清理我们的空间站，我们的航母舰队马上快要抵达那边坠落的海域附近了，到时候我们的人会去打捞。不行，不清理的话，海洋的鱼将会遭到毁灭性的打击。好了，我知道你不好意思开口请求我们的帮忙，放心吧，我都懂的，你就安安心心的看着我们帮你们清理吧。超核武器、超核糖心贯穿炮已准备就绪，请求清理。为了拯救海洋，为了拯救鱼类生命，请着手清理。保护海洋环境与生命，吾辈义不容辞。下一秒，赛博机甲上面的超核糖心贯穿炮直接就对准了正在坠落的空间站。一瞬间，一道赤红无比的光束便赫然冲击到了那座正在下坠的空间站。为了拯救海洋里的鱼类，我驾驶着赛博机甲，直接把鹰将的空间站炸成了渣渣。什么情况？我们的空间站哪去了？是大夏的机甲，一炮就把我们的空间站给炸没了。我尼玛，太狠了，这他妈太狠了吧，连个渣渣都没剩。惊恐过后的沃格特大校就紧急联系上了鹰将总统。报告长官，尼米3号航母舰队已经抵达了预定海域区域，可咱们的空间站已经被大夏的机甲给摧毁了，而且他们的机甲正在靠近我们接下来要怎么办？鹰将总统闻言，脸色唰的一下顿时大变。当然行啊！沃格特大校在听到了鹰将总统的命令之后，他也有些傻眼了。好，这个命令他们以前可是从来都没有执行过的呀！快点，还愣着干什么？撤离，以最快的速度撤离！于是沃格特大校开始在大海之上调转方向，朝着来时的方向开始逃窜。陈凡见状，立马驾驶着赛博机甲朝着正在撤离的航母舰队飞行而去，随后开启了全频段无线电通讯器。我这刚刚帮你们解决了空间站危机，你们连声谢谢都不舍得说吗？还是说你们的航母也想让我帮你们检查一下？沃格特大校闻言，身体不停地颤抖了起来。他刚刚可是亲眼见识到了这个机甲的恐怖。不用了，不用帮我们检查航母的质量问题了。既然如此的话，那我就送你们吧，就不给你们的航母检查质量问题了。不用了，真不用了，我真的就只是送你们而已。紧接着便朝着下方的航母降落而去。长官，他过来了，我们怎么办？加速，把功率开到最大。眼下的他只想要让自己这边的航母舰队快速的离开这片太平海域。这是回家心切吗？既然如此，我就给你们提速，顺便测试一下赛博机甲的引擎性能。而此时航母控制大厅内，沃格特大校在看到了33节速度之后，便微微舒了一口气。毕竟在海上，特别是航母这个层次的军工产物，能够抵达33节的航行速度，已经是世界第一了。
就在这时，尼米兹级3号航母提示道：“当前航行速度是37节。”什么情况？怎么显示37节了？是航速监测装置出现问题了吗？没有啊，沃格特大校，咱们航母没有任何问题啊。我们眼下确实是以37节的速度在航行着。就在副手声音落下的那一刻，航母航行速度再度刷新。当前尼米兹级3号航母航行速度是45节。什么情况？这是什么情况？咱们的航母什么时候能跑到45节了？不可能啊！咱们之前也做过极限航速测试啊，最高只能航行到33节。如果是顺风的话，可以跑到35节到37节，但绝对不可能航行到45节的速度啊！当前尼米兹级3号航母巡航速度是50节。都50节了，这不对劲，很不对劲啊！看着那不断攀升的航母巡航速度，沃格特大校也懵逼了。这都60节的速度了，咱们的航母根本不可能跑这么快，难不成是发动机超负荷了？快，立刻通知下去，关闭发动机。2分钟后，航母发动机小队已经将动力系统关闭了，速度估计马上就要降下来了。然而话音刚落，提示音再次响起。尼米兹级3号航母当前巡航速度是75节。我尼玛，这什么情况？我不知道啊，明明已经关闭发动机了啊，而且这感觉就好像是咱们的航母在自己开一样，又或者是被人推着跑一样。被人推着跑。瞬间，沃格特大校似乎是想到了什么，快点打开航母尾部的视角监控。下一秒，视频里面的画面顿时让整个航母操控大厅内的所有人全部汗毛倒立，冷汗狂流。只见陈凡驾驶着赛博机甲，正推着航母在海上狂飙。这个时候，沃格特大校已经不知道怎么办了，立马联系到了鹰将总统。不好了，总统先生，他们大厦的那个机甲正推着我们的航母在海上航行，并且已经加速到了95海里的速度了，我们该怎么办？什么？机甲推着航母跑？我尼玛，他们那套人形机甲的引擎到底有多么恐怖啊！总统先生，你快想办法啊！我们该怎么办？沃格特大校，你们那边要做的就是稳住舰体，我来联系他们。大夏，请立刻让你们的机甲离开我们的航母尾部，你们的做法已经开始损坏我们的航母了，请立刻停止。亲爱的总统阁下，我们的机甲这不是好心好意的帮你们护送一程吗？看你们如此迫切的想要回到自己祖国的怀抱，我们可是二话不说就去帮你们加速回家了。你们非但不感谢我们，反而还说我们在损坏你们的航母。哎，我对你的态度真的很失望啊！你们太欺负人了，太欺负人了！就凭借着你们的机甲科技强，就这么欺负我们是吧？大首长闻言，目光开始变得寒冷了起来。这都是跟你们学的，以前你们仗着庞大的科技力量，可没少欺负我们啊！眼下我们也只不过是让你们尝一尝这种滋味罢了。你们，鹰将总统咬牙切齿的一会，最终颓唐的对着身旁的约翰上将说道：“让沃格特大校那边尽量的稳住吧，然后通知一下海军部的其他舰长，提前做好接应和救援的准备。想要阻止对方的行动，那肯定是不现实了。眼下只能想尽一切办法，把损失给降到最低了。”随着命令的下达，航母上所有人全部都紧张无比的看着沃格特大校。长官，难道我们就不能反击吗？你是眼睛瞎了？对方那套外星机甲的攻击手段，你刚刚是没看到啊？他们一炮可以直接废掉咱们的一整座空间站，要是他对着我们航母的舰体来一炮，你觉得我们还能活吗？警告！当前尼米兹级3号航母巡航速度已达到了102节，预计3分钟之后将会驶入太平洋东南区最密集礁石海域，请立刻改变航向。沃格特大校闻言，脸上的表情顿时就紧张了起来。快改变航线！不行啊，当前速度太快了，无法保证我们可以在102节的航行速度之下能够顺利改变航线。要是强行改变航线的话，我们的航母将会侧翻。而同时间，赛博机甲系统也检测到前方80公里海域出现暗礁群，而剩余距离也开始在短时间之内急速的缩短，最后变成了30公里、10公里、5公里、1公里、500米。而此时，陈凡迅速的启动了无线电通讯器，说道：“好了，各位鹰将的朋友，我就送你们到这里了，咱们有缘下辈子再见。”完了，这下子去